AMD 暂2亿外复活， Intel 有了一个怪异的对手。 Intel 12代酷睿已经露出獠牙，即将在桌面笔记本全面铺开。 AMD 这边下一步是叠加缓存的 Zen 3D， 而全新的 Zen 4还要等至少大半年。据最新爆料， AMD 还准备了一款特殊的入门级产品，用于迎战12代酷睿的 i3 系列。这一次应该是硬件上屏蔽掉了由于对标 i3 系列 Vani iX 系列，而不会有8核心16线程的锐龙7系列。 Intel 11代酷睿在桌面一直没有 i3 系列，12代酷睿将再次进入 i3 奔腾，都去掉一核小核，其中i3-12300、i3-12100 四个P核大核，奔腾 G7400 两个大核。很显然 Zen 4还很远， Zen 3D 成本和价格较高，为了应对 i3 系列的挑战， AMD 只能重启老将。只是不明白为什么要用上代 Zen 2的锐龙 4000G 而不是这代 Zen 3的锐龙 5000G。 另外 Zen 3缓存版代号 VERMEARS明年初 CC 大会上发布， M5 接口支持 DDR5 推 5.0， 同时有新主板 X670 稍晚一个月跟进 B650。